那你怎么使用洗剂？我想说这是什么样的意思？这是第一个是洗剂摆放的位置。那由于现在大楼部分空间狭小，有人摆阳台，也有人摆厨房，那有人摆浴室。好，那如果你是选择3号，拿到3分的部分，很抱歉，这个部分最麻烦，湿气很重，内槽的湿气出不去，外面的湿气又很重，所以内外皆是。这个部分对洗剂来讲是第一个致命伤。那第二个部分使用的习惯，刚才大家有讲的，你洗完衣服是打开盖子的，还是一段时间盖起来，还是马上就盖起来？那更好的部分，阿妈妈，像家里的阿嬷喜欢洗衣机怕坏的，用个15年，刚才那个15年是有盖盖子。没有，事实上这个部分很好玩了，这样盖起来，事实上它的确没有灰尘过去，但事实上里面的湿气根本也出不来，你把它盖起来更死，那灰尘它也进不去。那因为要做这资料，我上网去查，我才知道我们国际版有专门的衣服帮我套好，后面开个小管，给水管都不用把，可以盖来盖去。我不晓得，原来我们家也有夫妻阿妈你帮我们定做的行动，这都是蛮好的。但事实上，如果你拿到是3分部分，我不建议哦，因为里面东西的确是很潮湿哦。那再来刚才讲的部分，洗剂量要多寡。刚才当然有讲，洗剂量摆到一定的量之后，它对于洗剂不会，对于洗净效果不会有大大的提升。因为为什么？它的浓度跟它洗净率事实上到一定不是呈完全线性的。那这张图是跟各位讲，左边部分我放什么？1匙0粉末或只放半匙，大概是15克。那大概是25克。那第二部分是摆了1匙。那一样的衣服，这是一样的衣服哦。那我让它进行搅拌，搅拌大概3分钟之后，各位去看看。好，干净的衣服遇到这样子的泡泡，跟遇到这样子粉末一样的泡泡会多，所以事实上泡泡对于洗净有帮助，因为它的界面活性。但是你如果摆的太多，这个就变成残留。那残留发生什么事情？会在你的内外槽里面产生滋生霉菌源。好，所以这个部分不晓得你的洗衣习惯是哪一个。好，那刚才走走，有没有人333加2的拿8分的？送个小礼物给你，因为肯定要找人家去洗衣机，人家花一笔钱2000块。是啊，如果不是拿最高分，不是好。考试要高分，这种高分不是好事哦。那今年洗衣机的部分，大概国际牌推出的部分有，新的经理可以帮你做手。刚才讲的部分，你们在使用习惯，我们知道你会疏忽掉。有些人上班族也忙。那透过洗衣机自己的，它本身的一些机能里面，它可以帮你这些的所谓的习惯问题，通通解决掉。它的今年洗衣机的部分呢，大概有8个机种。哦，它是 AB 系列的130到178，那个分时间链跟一般的玉土的钢粉。那它有什么特点？哦，我大概分3点跟你讲。第一点，新泡沫洗净。好，这部分为什么？之前刚讲泡沫是有界面活性剂，它对于污垢，各位可以看到污垢它有包覆的作用。事实上，泡泡的面积越多，对于污垢的包覆越好，所以它把它溶解掉，甚至把它带走。好，所以这部分是泡泡都会造成它的洗净效果会提升。那第二部分是针对洗剂的溶解。如果你把洗剂放在洗器里面，冲到衣服里面，如果溶解掉，部分是不会产生残留。哦，就算你摆过量，如果它的效果好的话，水压大的话，它会把它溶解掉。那产生会换句话产生在内外槽产生积碳的部分，包含洗器的部分，它就不会那么大的问题。那第二点是自动潮洗剂，所以讲到潮洗剂很多种，数量有很多。那我们最大的卖点在哪里？第一个自动，你在全浴水里面洗衣，只要有脱水，它都会帮你做潮洗净的动作。那它的特点在哪里？它用的部分是干净的自来水。什么叫干净的自来水？以前潮洗剂每一家都会诉求，但是你要记得是要干净的水，它是透过外来水龙头的水把你清洁掉的。因为只有干净的水可以把你的洗剂给冲刷掉。那你原本洗衣服的部分，如果连洗剂摆过量，你再用你的肥皂水去清洗内外槽，还是残留肥皂水。好，那个观念，这个是最新的观念很重要，所以它天天自动帮你清洁保养。那在刚才讲的部分是拿老衣，事实上在空调的所有的清洗它也有它讲。那这个部分功能的部分我大概不赘述，主要的部分它是跟你讲是针对洗衣机。刚才讲过洗衣机内外槽的部分，它产生的黑霉跟所谓的臭味。好，它会帮你做自己的清洁。广告常讲，先杀一两垃圾，衣服怎么洗得干净？这个没有问题哦。我们现在洗衣机很干净，衣服肯定洗得干净。好，这主要的一个诉求观念。那针对细部的部分，我再跟各位简单的介绍一些观念啊。那今年新厂部分搭载的新泡洗器主要差异在哪里？那左边这部分，蓝色这部分是所谓的给水的。好，那这个只要是洗器冲刷之后，它泡泡跑出来。那因为泡泡出来，这个它颗粒很大，透过第二次的高压冲洗，它泡泡变得更绵密。好，所以换句话说，泡泡的表面积多了，它的界面活性剂跟你的污垢接触的面积就要多，洗净效果就好。那最简单的测试的部分，这边可以看2张图哦。上面这个红点的部分178VP 的部分是现行的机种，那这个是我们新的泡洗。那一样哦，我只用洗衣粉30克，用浸泡，多用浸泡，好去泡完之后，可以看它泡泡对于它的分解的效果，就可以明显的看得出来。好，那只要是浸泡洗的部分。
那再来呢，这一张刚才讲的部分，除了泡泡变多以外，还有什么？新的设计，因为它2道的高压冲刷，它会让它的溶解力会变好。左边这一张是冲出来的泡泡，刚才看到部分看到效果。再来是它洗剂的残留变少，因为它变成泡泡。那这样有什么好处？洗剂残留少。如果你摆过量，就算摆过量，你的洗剂残留的几率会变少。所以这个是主要吸泡洗的一些机能。那再来讲到是所谓的重点。那自动潮洗器事实上，如果各位在看广告或是对洗衣机有深的研究部分，大概潮洗器各家都有，但是差异在哪？我跟各位讲，大概分2大类、3大类。第一大类是以前讲的部分，我们就要透过斜纹内孔、什么星状钢槽等等，或者是什么样的孔位不管，那主要是利用它孔隙跟孔隙间的间隙小，透过脱水的离心的部分，水去清洗内外槽。这是第一种，是只要洗衣机都会有的，所以它们统称为自动潮洗器。那第二个是以前我们在松下有推过，这个部分。那这个部分主要是什么东西？当你洗衣完之后，洗衣型水要进入洗净之前，它会脱水。它脱水之前，它要把水排掉。那水排掉剩大概1/3的时候，我透过槽回转，这时候就有离心力，会把水甩出来。那这个部分就刚才这2边红色的部分了，这边会针对这个地方做清洗内外槽。但是一样的，它跟第一类有什么特征是一样的，就是所谓的洗剂水，这个都是肥皂水。所以它对于讲，如果肥皂摆过量，事实上怎么洗都没有用，都还是残留洗剂。那在第3类就是我讲的部分，这边是 H 牌的，那我们这边是我们 B 牌的。他讲，他们也叫所谓的自动潮洗器，那差异在哪里？我简单跟各位说。实际上在 H 牌的部分，它是在脱水前，它在这个布圈上面，它有做了一个储水槽。它在脱水前，它会把水注到脱水槽上面，就跟那个鱼池一样一个游泳圈上面有鱼池。那透过它在脱水的时候，因为槽会回转，那水自然就可能离心力一样拨出去。那通过这样的力量部分跑到内外槽里面，针对它的内外槽做清洗。这个是 H 牌的部分，它的使用方式是什么？是离心力。那你讲到那跟我们 P 牌差在哪里？我们部分主要是用高压水。等一下楼上有实验可以仔细看过照，它主要是透过水龙头里面的水压，然后透过喷射头去做清洗，在脱水的时候去做清洗。那一样的2个都是干净的自来水，所以它对于洗净效果非常好。那构造部分跟各位讲一下，它原理很简单，就跟你们家莲蓬头洗完澡有泡沫。冲一冲，那这个莲蓬头的效果就是左边这个，右边这个在新设计里面有2个喷射头，一样透过水压部分在脱水的时候帮你清洗内外槽，那很好的效果，各位等一下上去可以看一下。那这个部分呢是眼见为凭这个部分只要针对我们自测的部分，去年的机种跟今年的机种去做，一样4个月1天洗1次，高水位90克洗1本，洗完之后会去看到这个部分有黑莓，这个部分就没有，所以它效果有没有？等一下上面有东西可以让各位去做实证。那再来是 Nano E 的部分，事实上 Nano E， 我记得 Nano E 的诉求点在哪里？它主要是跟第一个它的量很多，它有4800亿个，再来是它的寿命时间比较长。为什么？原理是在于这个氢氧气 Nano E 的离子跟负离子不一样，它跟空气中的氧跟氮气不会做结，所以这个部分它的寿命自然就长，因为跟它反应的元素少，所以它的寿命会比一般的时间还要长。那再来，你想说，各位讲到有没有效果？事实上有没有效果？现在最流行是 SGS。不管卖饮料也好，一大堆都是看这个报告。那这个部分我们是在除菌黑莓菌部分去做，那可以看到6个培养皿那因为位置不一样，那透过在脱水时候会释放Nano E部分，它的效果是从48%到78%。所以说为什么没有99%？因为洗衣机还剩半开放空间的部分，它对杀菌的效果大概做到78%。如果可以做到99%，我就不会说抑菌，就变成所谓的除菌。那再来是除臭的部分，简单讲一下原理是，臭味里面有含氨的部分。那我们所谓 Nano E 氢氧基的离子对于氨的元素会跟它做产生的反应，氮气变成无味的味道。那各位想说氨各位用得到吗？身上的衣服和臭味，包含尿素那些都是含氨的部分。所以用 Nano E 的部分可以帮你身上这些，包含洗衣槽里面残留的一些洗剂造成的等等氨的臭味，你可以把它分解掉，让你的洗剂变得没有味道，很干净。那还是一样刚才讲的部分，那到底这个效果有没有？我们当然从 SGS 的部分，针对尼古丁跟氨水出来去做除臭设计、除臭的一个检证大家可以看到氨水的部分99%，因为它氨的成分最浓的。那尼古丁的部分就是你们的身上一些衣服的烟味，它可以做到82%。这部分实际上是有效果可以看得到。那再简单，刚才讲的很快，可能也没什么太大的记忆的话，跟各位讲一下3个重点。记得第一个对你们发文很重要，这张一定要拍。泡泡洗净就第一个，除了增加泡泡以外，是增加洗净率提升要15%。再来是自动潮洗净、自动清洁、天天干净、天天洗、天天干净，因为它叫自动，帮你做懒人哲学分，帮你保养洗衣机。
好，记得第3个 Nano-E 脱臭跟抑菌，它除臭安全的效果最高99%。哦，这个记得这张是必考题。跟所讲一下，如果没有发这一张的，不要抽奖。开玩笑的，开玩笑，谢谢。好，谢谢科长，等一下收留步一下。那我们再把谢谢一下杜科长。那